志童书出版。小熊宝贝，夜里我的小熊静静躺着等我，我爬上床抱着它，抱得好紧好紧。我爱我的小熊，它软绵绵的，可爱得很，我好喜欢。可是天黑了，该上床睡觉，他却不想睡。晚安，小熊宝贝。小熊翻到这头，滚到那头，叽里咕噜说着话，又稀稀簌簌。好忙好忙，他看着书胡思乱想，他就是不想睡。晚安，小熊宝贝。小熊悄悄溜下床，轻轻走过房间，我发现他的玩具